现在要去拍出海口的照片。传说中的秘境海滩，秘境海滩的路是非常的艰辛的。准备退房，耶！耶！我们目前还是在我们的时间范围内，现在是8点半。让我们去干品室的时候。耶！那我们下个场点见，拜拜。我们到高雄了，然后我们现在租车，我们来租的车是1天300块，中午借，然后明天下午电还。好可爱哦，大家好可爱哦，耶！下一站要先去放行李 ，Go！ 我们现在到了一个秘境，然后这边全部都是猴子。前往秘境海滩的路是非常的艰辛的。当王美珍啊，小心哦！看看我们廖廖。美照的背后是辛苦的，好吗？好吗 ？Go go！我们现在在网上很漂亮的海角咖啡这边，然后那边秘境就在这颗大石头前。然后呢，它这个有点像是要穿越这个小边边的路，然后走到最下面。现在要去拍出海口的照片。传说中的秘境海滩，他们越过这个栏杆，走了这个小路，现在在那里经营 IG。对，谢谢2个马来西亚人。不知道是哪里，应该是啦。当王美真难。现在在瑞丰夜市对，这里是现在时间才6点，我们就到了。还是这么多人，可能是国中的校外人之类的。I don't care， 反正我是上来历史。第1站章鱼大团仔，多少钱60块。60块，这么大一个。第2站咕噜咕噜泰国奶茶，是我在网络上找的，因为一直很想喝泰奶，所以就来啦。然后我这杯呢是半糖。再来帮大家喝看看到底甜不甜之类的。半糖的甜度就蛮高的，而且我觉得它冰块没有到很冰，不知道是我没有搅拌均还是怎样，但是整体还是还不错，所以推推。